本文所有史料均来自于国家记忆一书，作者保证史料之真实性，同时无任何影射，不涉及任何政治。作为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发起者，希特勒的一生充满了传奇色彩。众所周知，希特勒是一个种族主义者，而且是一个狂热的种族主义者。希特勒对于犹太人的仇恨是非常明显的，他甚至在全世界面前公开表明过自己对犹太人是多么的厌恶，但是对于另一个种族希特勒却是特别的崇拜。希特勒一直认为雅利安人拥有神奇的魔力，他们是神的后代，并且希特勒觉得雅利安人的使命就是清除这个世界上所有不干净的种族。正是出于这种想法，希特勒才建立了纳粹党，并表示纳粹党是为了改良德国的血统，让最纯洁的血统延续，而不干净的种族就该灭绝，只有这样德国才能真正的统治世界，成为超级大国。不得不说，希特勒的思想是有些扭曲的，但最可怕的是希特勒竟然真的开始了他恶魔一般的计划。为了纯化血统，希特勒决定制造纯种的雅利安人。当时希特勒发起了所谓的生命之源计划，也就是让纯种的雅利安美女和德国的军人发生关系，在这种完美与完美的结合下制造出优质的后代。当时纳粹党还设立了许多变态的规定，比如雅利安女人不允许堕胎，如果堕胎就要受到严厉的处罚，并且纳粹党鼓励雅利安女人生育，尤其是被选中的拥有优良基因的雅利安女人，甚至可以不用工作和劳动，只需要生孩子，而且生的多了还有奖励和资助。同时如果你是雅利安人却不生育，这是将遭到排斥和歧视的。1935年9月，以希特勒为首的纳粹党组织了一次大会，在大会中希特勒表示，只有日耳曼和日耳曼同血缘的人才算是德国真正的公民，而其他人都是破坏纯正血统的败类，所以犹太人和吉普赛人被视之为不纯正血统且破坏血统的人种，被残忍杀害。在这种情况下，许多美丽的德国少女也做了一个令人惊讶的决定，为了追随纳粹党的相应，数万美丽的德国年轻女人觉得纯正的血统是一件非常骄傲的事情，因此数万妙龄女子集体和纳粹军官发生关系，为的是生出纯正血统的孩子，并且他们还可以借此提高自己的地位。虽然纳粹党最终随着希特勒的死亡而灭绝，但是这些少女们遭受到的伤害却是无法弥补的。如果不是纳粹党和希特勒扭曲思想的传播，这些少女又怎么会就这么随随便便地献出自己的身体？